你希望宝宝长成什么样？眼睛像你，鼻子像他，身材像你，IQ 像他，这一切到底是谁的基因决定呢？一起了解一下。林一身高遗传各占一半，除去营养状况外，孩子的身高有 70% 的主动权掌握在父母手里。父母的遗传是决定孩子身高的主要因素，因为决定身高的因素 35% 来自父亲， 35% 来自母亲。假若父母双方个头不高，那就要靠宝宝后天那 30% 的努力了。02智力遗传，妈妈很重要，男女有不同，智力有一定的遗传性，同时受到环境、营养、教育等后天因素的影响。据科学家评说，遗传对智力的影响约占 50%-60%。就遗传而言，妈妈聪明，生下的孩子大多聪明，如果是个男孩，就会更聪明。原因在于，人类与智力有关的基因主要集中在 X 染色体上，女性有两个 X 染色体，男性只有一个，所以妈妈的智力在遗传中就占有了更重要的位置。为证明此点，我们首先来复习下高中生物知识，男宝宝和女宝宝是怎样来的。男生是 XY， X 卵是来自母亲， Y 精子是来自父亲。女生是某某， X 卵是来自母亲， X 精子是来自父亲。所以生男生女都是先生的错，不要怪罪妈妈的肚皮不争气，哈哈哈。请注意，男生是 XY， 所以男生的智商全部都来自母亲的遗传。女生是某某，所以女生的智商是父亲跟母亲各有一半影响。因为女生的智商是父亲母亲都有影响，会有中和的效应，所以女生智商的分布会呈现自然分布。Normal distribution 就是倒中状，中间最多，两边较少。然后男生因为是完全只受一方影响，所以男生智商分布会呈现出偏向在两个极端，也就是说男生天才比较多，但是同时蠢材之中也是男生特别多。这些告诉我们什么？一，你要判断一个男生聪不聪明，看他妈妈就知道了。二，然后我们用几率来算，生男孩的几率等于1/2，生女孩的几率等于1/2。生男孩的时候，母亲对于男孩智商的影响力等于1，生女孩的时候，母亲对于女孩智商的影响力等于1/2。所以说，如果你一是男生又觉得自己很笨，你千万要娶一个聪明的女生，这样你的小孩八胎几率还有75%，人生还是充满了希望。二是女生又觉得自己很笨，因为你翻人家盘的几率有75%，所以努力生个女娃吧。三，当你看到一个男生很聪明的时候，他父亲很聪明的几率是0%，应该说就算他父亲很聪明也对他没有影响，可是他母亲很聪明的几率是100%。所以说，如果你在考虑要嫁给一个很聪明的男生的时候，你就要小心他妈妈可能会是一个很会算计的婆婆。03性格遗传，父亲影响大，性格是父亲的遗传大，性格的形成固然有先天的成分，但主要是后天影响。比较而言，爸爸的影响力会大过妈妈，其中父爱的作用对女儿的影响更大。一位心理学家认为，父亲在女儿的自尊感、身份感以及温柔个性的形成过程中扮演着重要角色。有专家提出，父亲能传授给女儿生活上的许多重要的教训和经验，使女儿的性格更加丰富多彩。04相貌遗传，具体问题具体分析，肤色总遵循相乘后再平均的自然法则，让人别无选择。若父母皮肤较黑，绝不会有白嫩肌肤的子女，若一方白一方黑，大部分会给子女一个中性肤色，也有更偏向一方的情况。眼型，孩子的眼型大小遗传自父母，大眼睛相对小眼睛是显性遗传，父母有一人是大眼睛，生大眼睛孩子的可能就会大一些。双眼皮，双眼皮是显性遗传，单眼皮与双眼皮的人生宝宝极有可能是双眼皮，但父母都是单眼皮，
一般孩子也是单眼皮，眼球颜色、黑色等深色相对于浅色而言是显性遗传，也就是说，黑眼球和蓝眼球的人，所生的孩子不会是蓝眼球。睫毛、长睫毛也是显性遗传的，父母只要一人有长睫毛，孩子遗传长睫毛的可能性就非常大。鼻子，一般来讲，鼻子大、高而鼻孔宽呈显性遗传，父母中一人是挺直的鼻梁，遗传给孩子的可能性就很大。鼻子的遗传基因会一直持续到成年，小时候矮鼻子，成年还可能变成高鼻子。耳朵，耳朵的形状是遗传的，大耳朵相对于小耳朵是显性遗传，父母双方只要一个人是大耳朵，那么孩子就极有可能也是一对大耳朵。下颚是不容上量的显性遗传，父母任何一方有突出的大下巴，子女常毫无例外的长着酷似的下巴，笑得有些离奇。肥胖会使子女没有 53% 的机会成为大胖子，如果父母有一方肥胖，孩子肥胖的概率便下降到 40%。 这说明胖与不胖大约有一半可以由人为因素决定，因此父母完全可以通过合理饮食、充分运动使自己体态匀称。秃头，造物主似乎偏袒女性，让秃头只传给男子，比如父亲是秃头，遗传给儿子概率则有 50%， 就连母亲的父亲也会将自己秃头的 25% 的概率留给外孙们。青春痘，这个让少男少女耿耿于怀的容颜症，居然也与遗传有关，因为父母双方若患过青春痘，子女们的患病率将比无家庭史者高出20倍。腿型，酷似父母的脂肪堆积的腿，完全可以通过充分的锻炼而塑造为修长健壮的腿，倒是那双腿若因遗传而显得过长或太短时，就无法再塑，只有停任自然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